情况怎么样了？身体外部没有明显的伤势，可身体里面却相当糟糕，尤其是心脉，几乎全部断裂。真不知道遭了怎样的罪，才造成这样的伤。这么严重？那你一个人能行吗？很难。如果让赤云痊愈，只有一种办法。姐，你去准备一下，我要帮赤云续命。浩许，你来一下。你的修为灵力本来就不高，你贸然动用家族秘法为赤云续命，不但会永久性的折损你的灵力，还会折损你的寿命，你都知道吗？正是因为我的灵力不高，所以折不折损灵力对我来说根本不重要，所以我才会想出这样的办法。但赤云不一样，他不能失去一身的灵力和修为，更不能死，因为他是若江的未来，若江的希望，更是我们玄木最大的助力。姐，你想一想，这几年他为我们玄木招揽贤士，组建军队，使我们玄木更需要他多一点。而现在，是他最需要我们的时候了。你想清楚了，姐姐就支持你。我想清楚了。姐，我知道你是担心我，可是你想一想，就算抛开了我和赤云的兄弟情谊不说，没有他的帮助，我能在这个朝中活多久呢？这个你还记得吗？这个是我当时专门为你编撰的诗集。当初我周游各地，采集各地民歌，好不容易编好了送给你，你还记得吗？四哥，我当然……闭嘴！你还想被扔回面魔阵里去？他是我四哥，他不会骗我的。他不会，你怎么能确定？你大哥、你丈夫都能背叛你，谁又是一定靠得住的？你是谁？为什么你能在我心里说话？我当然了，因为我就是你的心啊。你是我的心，不然我怎么能让你张不了口？又怎么能让你浑浑噩噩？对，还有那个，来。你为什么这样做？我是在保护你啊！你看，他们可都是坏人，你还记得吗？他们都想让你死，你明不明白？后来，我们好不容易才把他们养活，这一切你都忘记了吗？阿莫，自从你出嫁以后，这个房间里的所有东西都没有再动过，每天还专门有人来打扫，随时都等你回来。现在你终于回来了，四哥绝对不会允许你再受到一点点的伤害。阿莫。对不起，当时若我能再坚持一点，你一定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虚情假意，你吃的苦，两句好话就能没事？他们该死，全都该死。
浩雪，浩雪，浩雪，浩雪。阿莫，这片桑树林是咱们2个小时候经常一起来玩的地方。你啊，最喜欢吃冰柿子，大哥就会借机下一场雪，好让你吃到最新鲜的冰柿子。大哥，大哥，你怎么会忘了？当时他布的局可是差点要了你的命呢。这样看来，他早就想害你，你忘了吗？阿莫，小时候你还喜欢带着九弟、吉一来这里一起玩。九弟啊，每次都特别想跟着一起来，就是害怕他的母亲缠雷氏。若是九弟被缠雷氏发现了，你就会说是你强迫九弟来这里的。其实，宣阳王宫里的人早就想害你，只是你太傻了。冰蚕丝啊，是母亲亲手做的吗？当然了，你游历在外，多有不便，出门就不要再用宣阳氏的名字。嗯，我明白了。在家里呢，我是宣阳若；出去了，我就是穆清墨。阿莫，四哥对你只有一个要求，不能受伤。若是你再受伤了，那我也站在大哥一边，把你关在昭云峰，直到你嫁人为止。现在想想，我才不要嫁人！为什么不能用宣阳氏的名字？为什么？一定要小心啊！他们早就想把你赶出宣阳家，他们最想让你做的就是嫁人，因为你从来就不是他们的家人，你只是一个筹码，一个用来换取利益的筹码，你只是一个棋子，一个随时都可以丢的棋子，仅此而已，对吗？浩许，姐，浩许哥，怎么样？感觉如何了？我没事。赤云呢？他怎么样？他挺过来了吗？赤云恢复得七七八八的，放心吧。浩许哥，这段时间你可得好好养身体，千万别再操心了。我为赤云续命的事情，你们千万不能告诉他。若是他问起我，你们便说我在养伤就好。另外，朝中的事情就靠你们打理了。交给我们，你就放心休息吧，啊。我的小妹是救回来了，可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你不必太担心，阿莫会慢慢好起来的。你需要做的就是多陪陪阿莫。你要换什么？他。我想请王子妃去若江小住几日，不知二位意下如何？我出来日子有些久了，必须回凌云一趟。你看，家里还是老样子。难道你真的一点都记不起来了吗？没关系，四哥一定想办法让你全部都记起来。
阿莫，对不起，早知今日，父王就不该让你去虞园，是父王错了。父皇，你还想认他？他对你做过什么，你都忘了吗？我当着满朝大臣的面，再问你一遍，你愿意嫁给盛伦吗？不愿意。若是父王想捆着我，送进凌云王宫，请随意。哼！这么多年来，我迁就你母后，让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疏于管教，才让你变得如此任性。父王要罚便罚，何必将母亲牵扯进来？陈芳，就依你所说，把王姬关入离火阵，等他什么时候想明白了，再向我禀报。他把你关入离火阵之时，可曾有半点妇女之情？他那是当着满朝文武赐你死罪，他从没有考虑过你的感受，从没有。父王也对不起你，你刚刚大婚不久，就遇到了这样烦心的事情。父王，这不是您的错。阿莫出事那段日子，我总是在反思我自己。也许我是一个成功的族长，却不是一个成功的父亲。以前我总希望你跟玉臣一样，既能上阵杀敌，退能安邦治国。可我现在，我更希望你们能平平安安的。如果我连自己的家人都保护不好，我又怎么能保护好我的子民呢？父皇已经知道错了，你还想他怎么样？他有他的苦衷啊！你说什么？苦衷？想想你在离火阵里受的是什么罪？他有苦衷，他根本就不配谈苦衷这2个字。他们的话都是假的，都是骗人的。别太愧疚。你怎么还不明白？都怪知若灵力不强，未能保护好阿莫。知若，以后不要再这么说。你以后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只做宣扬之若。我真的很欣慰啊，在这朝堂之中，你们兄妹还有如此的感情。父王我虽为宣扬王，可也有太多的身不由己呀。知若，阿莫就交给你了，你要好好的照顾他。如果需要父王的帮助，随时来找我。父王，您放心。父王，孩儿送你。不必了，好好照顾阿莫，我会时常看你们的。是。父王，你慢走。一唱一和，分明就是演戏给你看的。他有苦衷，有苦衷就可以亲手把自己的女儿扔到离火阵里受烈火煎熬。他身不由己，身不由己就可以牺牲你的幸福，让你嫁给一个出卖你的丈夫。这就是你的父皇，你的家人。你说，他该不该死？志云，
你终于醒了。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？是谁把我送回来的？凌云圣伦送你回来的。圣伦？为什么是圣伦？阿莫呢？阿莫怎么样了？阿莫的情况我还不清楚，但是看圣伦的样子，应该没什么大碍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找阿莫。浩许快死了！你知不知道，你刚刚被送进来的时候，心脉尽断，奄奄一息。再看看你现在，全无大碍。你以为是谁救的你？谁救的我？浩许，不惜透支自己一半的灵力，甚至透支自己的性命，要用玄木王族的秘传之法救你。他现在怎么样了？透支过度，还在休息。赤云，你若是有情有义，就去看看他；若是你真的无情无义，那你就走。从今往后，不要再回我玄木山了。去哪儿啊？我去看看浩许。你怎么样了？太好了，你终于醒了。对不起啊，是我一意孤行，反倒是连累了你。你不要说这种话，是我自己的决定，怪不得任何人。我死了又如何？残废了又如何？你可是玄木王，万金之躯，何必为我做出这么大的牺牲？赤羽，你我是兄弟，你不要再说这样的话了。一直以来，都是你在照顾我，我一直认为自己是你的累赘。不过这次，终于轮到我帮你了。我没有拜认你这个兄弟。我此生能和你当兄弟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。这个圣伦怎么回事？这圣伦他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哎呀！二哥，你听说圣伦回武神山了吗？我算着，他应该已经到山下了吧？二哥，咱们怎么办啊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沉住气。你说的倒轻松。本来嘛，他回来又能怎么样？你是不是担心他把咱们在余渊做的事情说出去？我看倒不会，他现在担心的事情还多着呢。你这么沉不住气，将来怎么能成大事？真是笑话！你是太不了解圣伦了。他就算回到了武神山，他也绝不会对父王演讲咱们在余渊的事情。你也不是不知道，现在太子妃依旧卧床不起。他如果把余渊的事情告诉父王，那就好比把自己放在火上烤，他才不会这么笨，给自己添那些麻烦。可咱们在余渊里，就差点要了他的命。二哥，你也知道，父王最忌讳的就是兄弟相残了。哼，你以为他是你吗？少在这自作聪明了。余渊里，他算是栽在了咱们手上。以圣伦孤傲的性格，他会主动揭自己的伤疤吗？我看绝对不会。不然，他为什么要瞒着，让父王觉得什么都没有发生过？这才是他心里面真正所想的。
至于咱们的事情，我看他根本就没有心思去考虑。那照二哥的话来说，现在难道是咱们的好机会？二哥，若真是这样，趁着圣伦分不开心的时候，咱们是不是该有所动作？咱们之前几次偷袭圣伦，都是无功而返。这次不能再莽撞了。从现在的情况来看，在王宫里面杀他，是杀不了了。那咱们怎么办呢？你呀，就不知道用脑子。哼，不是每一件事情都要我们亲自下手的。圣伦不是想淡化鱼渊里的事吗？他越是想盖着，我们就越要把他掀出来。等一下，我就去见父王，我把太子妃之所以变成现在这样，全都推到圣伦身上，赖他一个不仁不义、不忠不孝。你也知道，父王平生最看重的就是这些。就算他圣伦再得宠，只要在父王那儿失了势，那咱们的好日子，我看也就不远了。二哥，你真是把圣伦这小子的心思给摸透了。好，那就我去山外盯着圣伦，你去找父王。儿臣帝音参见父王。免礼，有话就说吧。儿臣有一件紧急的事要禀明父王。什么事这么重要？是关于宣阳若的事。他的病是因圣伦而起，不知父王是否知道？我还以为你要跟我说什么，原来又是来讲圣伦的坏话。我真的是为了咱们凌云才来找父王的。圣伦在外面做的事情，有辱凌云威名，请父王明断。够了，帝音呐，你的心胸什么时候才能大一点？背后对自己的王兄说三道四，你这种小人的行径，怎么配得上是我凌云的王子呢？父王息怒，实在圣伦此次做得太出格，儿臣才斗胆来向父王禀报。圣伦挟宣阳若深入鱼渊，可在危难时刻却弃宣阳若于不顾，这才让太子妃遭到重创，以致重病。父王，为我凌云，儿臣求父王严查圣伦。放肆！这轮不到你来做决定。父王，退下。大王子，你可算是回来了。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二王子和三王子都来闹了好几回了，吵着嚷着要见大王子妃。我看你要是再不回来，他们可又得闹到大王那儿去了。没事，我这就去见父王。父王，圣伦啊，有些时日没见你了，你都干什么去了？启禀父王，这些日子若儿身体不好，想回宣阳山小住几日，故儿臣陪若儿回去静养了。回宣阳山了？是，没有事先禀告父王，请父王恕罪。啊，无妨。既然若儿回宣阳山了，那就说明她的病快好了。是，就可以来跟我和你母后请安了。已经好了很多。那就好，那我也就放心了。圣伦，你和若儿结婚3年有余，一直未有所出。我想，等这次若儿养好了病，你该和她有个孩子。你现在也到了该有子嗣的时候了，别忘了，你可是长子啊。儿臣明白，父王请放心。
在想什么呢？我跟你说说我跟你四哥的故事好不好？你要不说话，我就当你答应了。我第一次见知若啊，那是他去试和夫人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族的长老跟我说，你们宣阳有一个王子要来，让我们不要惹祸。我就不服气啊！我们涉河的人都自在惯了，凭什么要受别人的约束啊？所以我就自己乔装打扮，亲自去接他。那一路上，我可没少难为他，但他一点都没生气，反而是我，慢慢的被他的胸襟和气度给打动了。跟知若在一起这么多年了，从来没有见他发过脾气。第一次生气啊，还是为了你。后来，他以为你在虞渊出事了，死了，特别埋怨大哥，也更是埋怨自己，没有保护好你。别听他们的鬼话，他们是一伙的，是他们一起害，谁也脱不了干系。结果你回来了，全家人都可开心了。阿莫，也许对你来说只是睡了一觉，但对你大哥和四哥而言，却是整整痛苦了3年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哪怕你真的已经忘记了那些事情，但我相信你一定能感觉到你四哥的痛苦。我已经3年没有见他真正的笑过了，你别再为难他了好吗？他的痛苦，他的3年，那算什么？跟你的痛苦，你的这3年比起来，阿莫，什么都不是。你聊什么呢？是不是说我坏话呢？就是说你坏话。阿莫，刚刚有人送了一条鱼过来，咱们晚上吃鱼好不好？从现在开始，就像回到从前，无论什么危险，你都只能靠自己。别怕，张嘴说吧，活下去，让他们相信。说吧，让他们相信。冰圣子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冰圣子，我想吃冰圣子。好，大哥、娘，你们快出来！小妹说她想吃冰圣子。说什么？什么？小妹，你再说一遍，你说你想吃什么？冰圣子。冰圣子，是吗？那简单，大哥这就下场雪，你想吃多少就吃多少，怎么样？我们现在摘去，走。走。走吧。走，大哥，咱们一起去。哎，走，走，阿莫。慢点啊。你来了。这么晚了，怎么不在昭云殿休息？我来是想告诉你，阿莫的病好些了。真的？阿莫他好些了？已经开口说话了，还知道要冰圣子吃，只是认不得人。能开口说话就是好现象，总有一天会痊愈的。啊，廖若，你还怪我吗？怪你什么？怪我
不该把阿莫送到余院。乖，但是我理解你。身为帝王，总有一些事明知不可为而为之。好在现在阿莫好些了，不然哪怕理由再充分，我仍然会恨你一辈子。你能说出这番话，我就放心了。初见若缱绻誓言，风吹云舒卷，岁月间，问今夕又何年？心有惜，但愿执念，轮回过经年，弹指间，繁花开落多少遍。